好极了！还有嘛，老板娘刚才突然给我发微信啊，说她店里没电了。这种事我已经到了啊，咱们进去看一下。你说咋回事？啊？咋回事？一事都没有。哎呦，哎呀呀呀呀！哎呀，这灯光打开。哎呦，哎呀哎呀，哎呦，这里边这铜线都漏了，合着刚才微信上发的就是这个呀？嚯，这开关坏了呀！掉下来了。哎呦，先把它拆下来啊！这现在还是带电的。这不用关。啊，就拿它吧。看，现在是有电的啊，220呢。先把它拆下来。哎。哎呀！啥玩意掉了？螺丝。我以为这里面的东西掉出来了。这谁干的？你干的？不是，就是他。把那个袋子拿下来。啊，袋子，不用，不受影响。只要我。这是断了吗？不要拍我啊！不要拍我啊！哎，装不上去呀。缺东西啊，缺配件。看看它后面的接法。小弟在那问一下。这是1根火线，3根控制线。不要拍你！不要拍我！给你头鸟。哎呀！我不喊嘛，你又给我打开了。你看我的力气大不大？瞧你们两个都怕人赔了。先喝口水啊，去买开关去了，买一个单控的就行，单控的便宜嘛。再说了，单控的也够用了，要不然的话双控的挺贵的啊。哪个？哦，这个也是6块。这个也是6块。两个都是红牛。那肯定拿这个呀，这个大呀。我准备拿这个，怕你喝不完。我喝不了。那开关还没回来，要不我先把线拆开吧。线拆开。哎，这是烤肠还有丸子啊。就用它拆吧。哎呀，这不好拆，拿一个螺丝刀吧。主要是单手不好拆啊。先把火线拆下来。哎呦！哎呀！你来房间去了？先把火线拿出来。哎，好。这是小锅的，你小锅。然后这根也是控制线，别看它是红色的。然后蓝色的也是控制线。哎呀，这开关都买回来了。3开单控啊，你看这种是不用跳线的，它只有一个公共点，咱们一看它有4个孔就知道了，它内部已经串联起来了。你像这个它没有串联起来，所以呢需要跳线，看到没？啊，就是这样的。还没拆下来，不好拆，直接剪断吧。所以说啊，没有那么多的电路都是正规的。
天关关了，要不然的话接上时候会打火。带电接线千万不要模仿啊！搞定。嗯。嗯。我不吃，我不吃嘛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这个人呢，什么都爱吃，就是不爱吃血口呀。算，这个香。